你放过去了，把好，你不怕爆料就把稀饭那个上面。放药的吧？貌似。哎，这个大，我是他那个屋门口没得事了。对对对对，是吧？不是这个的，好像是。你外卖是我觉得，不会，母子最重要的，对吧？有道理，对吧？对，别的地方，别的东西可以忽略，但是多的，就是房子，你们的规矩吧啊。 他给拿纸扣的，这个杯，给盆，改好他的纸扣的，他给拿纸的，纸刚他的，他是油钱。那三个字现在不要耍油钱。
他母亲那个字不要刷游戏的，刷个的了，练习游戏的了。不是，他念了字，你再把改起。哪个